涂上你粪涂村的名声。我现在已经不是粪涂村了，遇到粪涂就一定被压扁。然后他自己捡粪涂。断胎就这样送，泡菜安安。粪涂，我都不信我没办法克服粪涂的心魔。靠左，靠左，靠左。耶！粪涂首胜，这样够左了吧？怎样？我现在怎么拿个一生都很开心的。这个粪涂教学，真的是受不了。靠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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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靠左。终于止败了。哦，对，你要铁王子的话，可以从私讯给我。
胜利之时。哦，真的被分毒！哎，三度对决，分毒新加坡。啊，我的天哪、啊，好难跑啊！分毒 ，pass 水。现在是没有玩其他玩家了。哎，不对啊，为什么不太一样？我怎么变这一关？我刚才以为分毒哎。不要逼我看比赛！哇 ！GG， 好，谢谢。比赛，先等一下，先等一下。先等一下，我等一下看看我们的刺激大对决 KT 跟 IG。胜利手势，胜利手势。来，分图来了，分图来了。靠左，这边吧，对不对？靠左，哎呦，靠左不错哦，哎呦，靠左不错哦，都不会被压哦，靠左，以后这一关秘诀就是靠左，去左边的队啊，笑死。哪里？这一关是怎样？GG， 谢谢小心点，谢谢。我刚刚在手机旁边放一个什么 KT vs IG， 偷看。实况不能转播比赛内容啊，对啊，因为这等于是侵权。这样愤怒多练哎，不然这是愤怒那么多哎 ，Part Four。靠左，哎呦，双粪土刀龙跟压力工厂，靠左。靠左不错，没有开始慢慢的学会粪土了，靠左就对了。
那下一关要有什么秘诀吗？什么刀剑双龙有什么秘诀吗？这一关也是我的罩门之一啊。龙抬头，是谁在别场上？飞出去了。好奇来，飞出去了。这不是夜修。不要来个矿商了啦！哦，这个还行，还比那个矿商好一点呢，至少是旧土。可以接受。抓到孙翔不是那个龙抬头放枪那一位吗？有在看哦，有在看那个龙抬头，然后被放枪没打到，然后还被呛说，如果是夜修，他不会 miss 的。我觉得第三站只有这样能跑，真的哎，其他什么矿商啊，什么鬼的矿商，这很难跑哎。受不了！怎么一直遇到泡菜啊？来点正常的图啦。来个沙漠好了。那招是终极秘籍，孙权是普通的哦。我刚选什么关啊？工地。
芙蓉翔篇，当然的是那个全职高手了，man 全职高手了。谢谢转播实况，谢谢。我已经连续五场遇到泡菜，对不对？